好，向我看第十一章反垄断法的制度。先看一下考试情况。最近三年，本章的平均分值为七分，去年考试分值也是七分。题型的话，全部属于客观题。第十一章相对来说好复习，它考点相对集中，复习难度并不是特别大，而且不需要考生死记硬背，准确理解就可以。好，向我看一下去年考试情况。去年的话，考了一个单选，这个四个多选，总共七分。这是呢整个两份试卷分值七分，在一份试卷中，它的分值的话大概是4分左右。好，需要看一下今年教材它的主要变化，新增了公平竞争审查制度啊，这块内容是今年教材完全新增的，所以大家需要高度重视。好，需要看一下这个本章基本结构，咱们上课的话讲五个单元，第一个单元反垄断法律制度概述，第二个单元是垄断协议，然后第三个单元滥用市场支配地位，第四个单元经营者集中。然后第五单元行政垄断，这五个单元都非常重要。好，校长首先看一下呢，这个第一单元反垄断法的制度概述。讲概述的话，咱们讲四处考点。第一个是反垄断法它的适用范围，咱第二考点是这个相关市场界定，然后第三个考点反垄断法的实施机制，然后第四个考点是反垄断民事诉讼。首先呢，我们看一下第一处考点是反垄断法它的适用范围。首先看第一个是地域范围。大家需要区分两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呢，对这个境内经济活动中的垄断行为，它是用反垄断法，这是肯定的啊。但第二层次，对这个境外的垄断行为，它对境内市场的竞争产生排除限制影响的啊，对境内市场产生影响，在这种情况下，照样是适用中国的反垄断法。在第二层次，是反垄断法适用的主体和行为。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对这个经营者来说，对这个企业，它这个行为。包括呢这个三种行为，第一是经营者之间他达成垄断协议，但第二行为是经营者滥用市场支配地位，然后第三个行为是这个经营者集中，但是前提的话呢，这个经营者集中是具有或者可能具有排除限制竞争效果的这个经营者集中，那么这三种行为都适用反垄断法。但第二个层次是这个行业协会，行业协会呢他参与的这个垄断行为，咱后边讲垄断协议的时候讲第二单元会详细讲到这个行业协会的问题。再看第三是这个行政机关他滥用行政权力排除限制竞争行为，叫行政垄断，后边第五单元会专门讲行政垄断的问题啊，这是关于主体和行为。再看第三点是反垄断法它的适用除外，就是什么情况下它不适用于反垄断法，包括两个，第一个是知识产权它的正当行使，前提的话呢，他如果经营者依法行使知识产权的行为，这个是不适用反垄断法，但是他如果经营者滥用知识产权排除限制竞争的行为，就他不可排除反垄断法的适用，说明如果他滥用知识产权啊，他排除限制竞争的这个行为照样就适用反垄断法。他的这个问题如何理解？比如说甲公司他有一个专利权，他依法行使专利权，在相关市场占 100% 的市场份额，他取得 100% 的市场份额，在这种情况下啊，注意呢，他是依法行使这个知识产权，他取得的垄断地位，他依法取得的垄断地位这块并不违法，但是呢，他如果甲公司这个滥用知识产权，他滥用市场支配地位，如果滥用了市场支配地位，那这种情况下呢，照样是适用反垄断法，这是第一种情况。好，下面看第二种情况，是农业生产中的联合或者是协同行为，他反垄断法对这个农业生产者以及这个农村经济组织在农产品的生产加工销售运输储存等经营活动中实施的联合或者协同行为，这个排除适用。谈到这个考点，去年的话咱们注会考多选题，其中一个选项就涉及到这个问题啊，这是什么情况下呢，它不适用反垄断法。再看第四个考点是关于这个国有垄断企业啊，谈到这个问题大家需要搞清，对于这个铁路、石油、电信、电网、烟草等重点行业，国家通过立法赋予国有企业以垄断性的经营权，他这个垄断性的经营权这一块是合法取得，是通过立法赋予他垄断性的这个经营权，但是呢，如果这些国有垄断企业他从事垄断协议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为或者是经营者集中，照样呢是受反垄断法的限制。这什么意思呢？例如中国联通和这个中国电信，那么这两家企业首先他取得的这个垄断地位的话，这是通过立法依法授予他的垄断地位，垄断地位本身它并不违法，但如果中国联通跟中国电信他们两个达成垄断协议共同提价，
在这种情况下呢，照样是适用反垄断法啊。谈到这个问题，大家必须搞清楚，因为咱们注会最近几年考多选题的时候，经常在这块出题，这是关于第一个考点。好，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第二个考点，这个相关市场界定。谈到这个考点呢，我们讲基础班的时候讲一下，但考试之前的话呢，大家可以简单的放一放。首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第一个问题，什么叫相关市场？例如说 A 的话呢是中国联通，然后 B 的话是生产五粮液的啊，在这种情况下，那么这两家企业它存在竞争关系吗？它不在同一个相关市场啊，所以这种情况谈不上竞争的问题。因此呢，在反垄断执法实践中，通常需要界定它是不是同一个相关市场，要界定相关这个商品市场和相关这个地域市场。然后看一下呢这个案例，它界定呢这个相关市场涉及到的纬度，纬度的话包括三个纬度，第一个是时间，然后第二个纬度是这个商品，第三个纬度是地域啊，这三个纬度。然后看一下具体的案例，说在唐山人人诉百度这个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这个案件中，这个人民法院将相关市场它界定为是中国搜索引擎服务市场啊，这是相关市场，是中国搜索引擎服务市场。其中这个商品纬度指的是什么呢？这个商品纬度的话呢是搜索引擎服务，然后这个地域纬度，地域纬度的话是中国啊，这是什么叫商品纬度，什么叫地域纬度啊，这个案例的话大家需要清楚。而且咱们注会14年针对这个具体案例还考过一个单选题。好，下我们看一下这个第二处考点，是关于这个相关商品市场啊及如何界定的问题啊，一个商品市场啊。首先这块讲的商品的话不仅仅包括这个传统的这个货物，还包括呢这个服务。在技术贸易许可协议中涉及到知识产权的反垄断执法工作中，商品的概念还会拓展到技术以及为了完成某项技术创新而从事的研发活动。也就是说讲商品的时候还会啊，这个还会包括呢这个技术市场和相关的这个创新市场，这是商品的这个概念，它这个广义的概念不仅仅是这个货物，还包括服务、技术和这个创新。那你看到这儿的话就需要清楚，前面讲到这个搜索引擎服务，它本来是服务，但这块是商品维度，因为这块的商品不仅仅是商品本身，不仅仅包括货物，还包括服务、技术跟创新啊，所以这个概念在后边考单选题的时候会用得到。所以什么叫商品需要搞清，然后再看一下呢这个相关商品市场如何界定。在界定的时候再需要区分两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呢是从这个需求角度来界定的时候啊，一般需要考虑哪几个方面的因素。像第一条，说需求者因为商品价格或者其他竞争因素发生变化，转向或者考虑转向购买其他商品的证据。什么意思呢？如果 A 这个企业它生产的产品如果价格的话呢这个上升，然后消费者的话会考虑购买这个 B 企业生产的这个产品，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表示 AB 两个企业它处于同一个这个相关商品市场。什么意思呢？它如果五粮液的话价格上升，老百姓会考虑说去买中国联通的服务吗？这个不会。所以这种情况下中国联通跟五粮液的话并不是处于同一个相关市场。再第二条是商品的外形、特性、质量和技术特点等总体特征和用途。但第三个因素，商品之间它的价格差异。然后第四的话，商品的销售渠道。第五是其他重要因素，例如需求者偏好，或者呢需求者对商品的依赖程度，可能阻碍大量需求者转向某些紧密替代商品的障碍、风险和成本，是否存在区别定价等等。这是从需求的角度来判断呢，它是不是处于同一个相关商品市场。好，下面看第二层次，从这个供给角度界定相关商品市场时，一般需要考虑哪些因素？第一个是经营者它的生产流程和工艺，再第二是转产的难易程度，第三的话转产需要的时间，第四是转产的额外费用和风险，第五是转产之后所提供商品的市场竞争力，第六的话是营销渠道。这是呢从供给角度和这个需求角度需要考虑哪些因素啊？好，下面咱们举两个例子消化一下。先看第一题啊，这是咱们注会14年考了一个单选题，说在唐山人人诉百度滥用市场支配地位案件中，和人民法院将该案件的相关市场它界定为中国搜索引擎市场服务啊，就中国搜索引擎服务市场。它根据规定，这个搜索引擎服务这个属于什么市场？看选 A 是相关商品市场，选 B 的话相关创新市场，选 C 相关时间市场，然后选 D 是相关技术市场。对这个来说选什么呢？
首先需要搞清这个商品的概念啊，讲这个相关商品市场的时候，这个商品的概念的话呢，这是广义的，它不仅仅包括这个货物，而且包括服务啊。然后第三个是包括技术市场，然后第四的话呢是相关这个创新市场。所以对这个来说，尽管是这个它界定的是搜索引擎服务啊，这个服务的话呢，它属于这个商品市场的概念。总之，你不能选创新市场和这个技术市场，跟时间的话呢也没有关系。所以这个题的话选 A 就可以，这是第一题。好，下面第二题，说根据规定，下列各项中属于从这个供给角度界定相关商品市场时所考虑的因素是什么？而且谈到这个问题，说就算你没学过这个经济法，你上大学的话都学过基本的经济学的概念，从需求的角度、供给的角度就要考虑哪些因素？还选 A 商品的功能及用途，这是属于需求角度，然后选 B 是其他经营者的这个转产成本，这块属于供给角度，然后选 C 是消费者的这个消费偏好，这是需求角度，然后 D 的话商品街价格差异，这是需求角度。所以这个题的话选 B 就可以，这是关于相关商品市场从商品的角度如何界定。再看第三个考点，是相关地域市场，像地域的市场啊，还是需要区分从需求角度跟供给角度该如何处理。首先看一下从这个需求角度接管相关地域市场的时候，可以考虑的因素包括什么。像第一点，是需求者因为商品价格或者其他竞争因素发生变化，转向或者考虑转向是其他地域购买商品的证据啊。这什么意思呢？例如他如果呢这个某一个商品说这个北京的价格啊，北京价格的话呢这个上升，他是否考虑去这个上海购买啊？如果是呢你买手机的话有可能，如果就买一捆韭菜啊，这种情况下呢不可能坐火车去上海购买啊。这是呢第一点。再第二点，是商品的运输成本和这个运输的这个特征。然后第三，多数需求者选择商品的实际区域和主要经营者商品的啊这个销售分布。然后第四的话，地区间贸易壁垒包括关税、地方性法规、环保因素、技术因素等等。然后第五的话，其他重要因素如特定区域需求者偏好、商品运进和运出该地的数量，这是从需求角度该如何界定。在第二层次，从这个供给角度在界定相关地域市场时，一般考虑的因素包括什么呢？第一是其他地域供应或者销售相关商品的及时性和可行性，如将订单转向其他地域经营者的转换成本等等，这个都属于从地域的角度这个考虑到呢相关地域市场这个该怎么去处理啊。因此这些问题要注会14年曾经考过单选题，今年的话我想再出题的可能性呢并不是特别大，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就可以，这是相关市场。好，下来看第三个考点，反垄断法的实施机制。这个实施机制这个考点大家需要重点关注啊，非常重要的问题。首先呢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是反垄断法这个对应的法律责任。法律责任的话呢包括三个层次。第一个层次是这个行政责任啊，这主要体现在呢这个行政责任。例如说甲公司他滥用市场支配地位，然后乙的话这个反垄断执法机构对着甲公司这个行为啊，他出一定的这个行政责任啊，这是不平等主体之间看一下该怎么说话。像第一种情况是责令停止这个违法行为，责令停止。像第二种情况是没收违法所得，第三处一定的罚款，第四的话限期恢复原状等等，这个都属于行政责任啊，这点呢需要清楚。来看下面的话，他如果当事人不服反垄断执法机构有关处罚决定的该怎么去处理。例如说甲公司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为，然后反垄断执法机构处于100万的罚款，这个甲公司对这个处罚决定不服的时候，注意他两个选择。第一个选择呢，他可以先申请这个行政复议，然后对复议决定不服的时候，这个再提起这个行政诉讼，这是可以，这是第一个选择。但第二个选择，他可以不经过复议，这个直接提起行政诉讼，照样是可以的啊。这两个选择，这个都可以，这是行政责任。好，下来看第二个层次是民事责任，包括呢停止侵害和这个赔偿损失，这是民事责任。再看第三是刑事责任，对这个问题大家需要重点关注啊。首先，这个反垄断法它没有对垄断行为规定这个行政责任，对这个经营者他的垄断行为并没有规定行政啊，注意它并没有规定这个刑事责任。这个反垄断法它只是呢对两种情形它规定了刑事责任，这两种情形大家搞清楚。像第一种情况呢是阻碍拒绝反垄断执法机构审查调查行为啊，当反垄断执法机构对甲公司进行调查的时候，他阻碍或者拒绝，对这个情形规定了刑事责任。再按第二种情况，
反垄断执法机构的工作人员，他滥用职权、玩忽职守、徇私舞弊，或者泄露执法过程中窒息的商业秘密，对这两种情形才规定了刑事责任。但是讲到这儿的话，事没完，大家看一下下边解释。尽管这个反垄断法本身，它未对垄断行为规定刑事责任，但是呢，在这个招投标法、就招标投标法以及刑法中，它均对呢情节严重的这个串通招投标行为规定了刑事责任。因为这个串通招投标行为，它可能同时构成反垄断法上的垄断协议或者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为，因此呢，对这两种垄断行为的当事人照样是有可能承担刑事责任。但是这个反垄断法本身，它并没有规定对垄断行为规定刑事责任啊，所以这点大家需要搞清。好，像咱们举两个例子消化一下。像第一题是咱们注会2012年考这个多选题，他说根据规定，这个经营者因实施垄断行为可能承担的这个法律责任类型是什么？前提的话呢，他说根据反垄断法律制度的规定，这个反垄断法本身对经营者他的垄断行为并没有规定刑事责任。首先 C 的话不能选，然后 D 的话是宪法责任也不能选，所以这个题的话选 A 跟 B 就可以啊，是行政责任和这个民事责任。因为这个反垄断法本身，这个法律本身对经营者的垄断行为它并没有规定这个刑事责任，这是第一题。好，下面看一下第二题，他说下列垄断行为中这个行为人可能承担刑事责任的是什么，哪个可能承担这个刑事责任？还选 A， 他说经营者滥用市场支配地位搭售商品，然后选 B， 说经营者与交易相对人达成这个固定转售价格的协议，然后选 C， 说经营者未经执法机构批准擅自实施集中。这是呢，对 ABC 来说关键词是经营者。经营者的话呢，他的垄断行为啊，注意经营者这垄断行为，不管是滥用市场这个地位，还是呢达成垄断协议，还是这个未经批准的这个经营者集中，对这个垄断行为本身他并没有规定这个刑事责任。然后看选 D， 说经营者直接这个串通投标，这块有可能承担刑事责任，所以这个题的话选 D 就可以。这是关于这个刑事责任的问题，大家需要分清楚。好，下来看一下这个第二个问题，是反垄断执法机构。对这个执法机构呢，这是希望考生必须搞清的啊。看一下分清这个三个层次。这个第一个层次是关于这个国家工商局。这个工商局的话呢，它负责第一个是非价格垄断行为啊，对这个非价格垄断行为由工商局来管。但第二是滥用市场支配地位。第三是关于这个行政垄断，这三个事情是由这个国家工商总局来负责。但第二层次，这个国家发改委它负责查处的是这个价格垄断行为，只有这个价格垄断是由国家发改委来负责。然后第三的话，商务部的话负责这个经营者集中的这个反垄断审查工作啊。所以对这个问题大家必须搞清楚，这个价格垄断由发改委来负责，非价格垄断还是由国家工商局来负责啊。然后看到这儿的话，定了几个解释。这个第一个解释，这个国务院反垄断执法机构根据工作需要，它可以授权这个省级人民政府相关的机构来负责有关反垄断执法机构啊，来负责有关反垄断执法工作。这是什么意思呢？例如，如果是对于这个某一个企业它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为啊，这前提的话呢，是例如甲公司它滥用市场支配地位啊，对这个行为谁负责查处呢？这正常情况下是那个国家工商总局，是由这个北京的这个国家工商总局来负责这个查处。但是工商总局呢，它可以授权这个省工商局啊，授权省工商局的话呢，这个负责查处这块可以，仅限于这个省级。但是呢，说某县工商局对这个甲公司进行查处，这行不行呢？对这个反垄断的问题啊，注意呢，是这个工商总局它可以授权省级人民政府对应的机构，就是可以授权省工商局负责这个执法工作是可以，什么县工商局或者某一个市它工商局这个不行。再看第二解释，这个国务院反垄断委员会它并非这个执法机构，而只是一个关于反垄断工作的一个意识协调机构啊。所以谈到这儿的话呢，由国务院反垄断委员会它并非执法机构，所以这个执法机构包括什么，这大家必须这个记住的。好，下面举两例子看一下。就像第一题，它是根据规定对这个价格垄断协议行为谁负责查处，价格垄断是由国家发改委这个负责查处，选 C 就可以。好，下面看一下第二题，它是根据规定下列垄断协议中由国家工商总局负责执法的什么，什么情况下由工商总局负责执法啊？看到这儿的话呢，需要分清有三个事情由工商局负责查处。看选 A，
限制数量协议，这是垄断协议。讲垄断协议的时候，如果是价格垄断协议，由国家发改委来负责，它限制的是数量，这块是由国家工商局来负责。然后选 B 是价格卡塔尔啊，这块是跟价格有关的垄断协议，这块是由国家发改委来负责。然后选 C 划分市场协议，这块跟注意跟价格有关系吗？它是划分市场这个垄断协议，所以这块是由国家工商总局负责查处。然后选 D 是维持转售价格协议，这块还是跟价格有关系，所以这块还是由国家发改委来负责查处。所以这个题的话选 A 跟 C 就可以。注意这个考点，关于反垄断执法机构的问题，这是今年考试过程中大家必须搞清楚的一处考点。好，下来看一下第三，是反垄断调查措施。反垄断执法机构在调查涉嫌垄断行为时可以采取哪些措施啊？像第一是进入被调查的经营者的这个营业场所或者其他有关场所进行检查。但第二措施是询问被调查的经营者、利害关系人或者其他有关单位或者个人，要求其这个说明情况。但第三是查阅复制，查阅复制呢，被调查的经营者、利害关系人或者其他有关单位或者个人的有关单证、协议、会计账簿、药函店、电子数据等文件和资料。所以这块是查阅跟复制，这句话大家并不陌生，因为咱们前面讲第六章讲公司法律制度的时候，讲股东知情权，大家讲过查阅复制的问题。所以这一块呢，它是可以查阅和复制。但第四条是查封扣押这个相关证据啊。但第五条是查询经营者的银行账户。对这个第五条，大家注意关键词，它是这个查询银行账户，查询可以，但是能直接啊，注意它仅限于查询，包括冻结吗？不包括冻结或者直接转账的话呢，这个也不行，仅限于查询。所以这个规定大家搞清楚。然后看一下中国14年考的这个多选题，说根据规定，反垄断执法机构在调查涉嫌垄断行为时可以采取必要的调查措施，说下列各项中属于此类措施的有什么。看选 A， 说查阅复制被调查经营者的有关单证、协议、然后会计账簿等文件跟资料。然后选 B 是查封扣押相关证据。然后选 C 进入被调查经营者的这个营业场所进行检查，这也没问题。然后选 D 是冻结被调查经营者的银行账户，仅限于查询，这个不包括冻结，也不能直接换账。所以这个题的话选 ABC 就可以。这是关于这个有关措施。好，像第四是反垄断调查程序。调查程序的问题呢，它本身不会考多选题，但是跟别的相结合，所以多选的一个选项来出现的时候，大家需要搞清。像第一条，反垄断执法机构它可以根据举报人的举报对涉嫌垄断行为这个立案调查，也可以它的职权主动立案。什么意思呢？大家需要搞清。如果有人举报了，举报的话根据举报进行调查，这个没问题。但是也可以根据他的这个职权，就算没人举报主动立案也没问题啊。所以这点大家需要搞清，这是第一条啊。好，像第二条，反垄断执法机构调查涉嫌垄断行为，这个执法人员这个不能少于两个人啊，是大于等于这个两个人，这个数字的话需要搞清楚。但第三，被调查的经营者承诺在反垄断执法机构认可的期限内采取具体措施消除该行为后果的，他做出一个承诺，反垄断执法机构他可以决定这个终止调查，这块是暂停调查。如果经营者履行承诺的时候，反垄断执法机构他可以决定这个终止调查，否则的话呢，反垄断执法机构应当恢复调查。所以前面的话呢，他是首先先暂停啊，这块是终止调查、暂停调查啊，就这个点大家必须这个搞清楚。好，下看第四处考点，是反垄断民事诉讼。这个民事诉讼的问题，对这个考点非常重要。去年的话，咱们注会呢考过一个单选题，又考了一个多选题。首先呢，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是关于这个原告资格，谁可以提起这个民事诉讼？我们看一下，有垄断行为受到损失，以及因合同内容、行业协会的章程等违反反垄断法而发生争议的自然人、法人或者其他组织，他可以向人民法院提起反垄断民事诉讼。所以看到这儿的话呢，这个不管是自然人、法人，或者是其他组织，像个人独立企业、合伙企业等等，都可以向人民法院提起这个反垄断民事诉讼。看下边解释，对这个间接购买人的消费者啊，他只要因为垄断行为他受到损失，照样是可以作为这个原告的，这是原告资格。好，像第二条是关于这个民事诉讼与这个行政执法的关系。看这个规定，他人民法院受理这个垄断民事纠纷案件，是不以执法机构已经对相关垄断行为进行了查处为前提条件的，他是不以啊
这个作为前提条件。什么意思呢？说就算反垄断执法机构对相关案件没有进行查处，照样呢是可以受理。什么意思呢？看一下甲公司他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为，这个反垄断执法机构并没有进行查处，但是呢他说给这个乙公司造成损失，所以乙公司照样的话可以提起民事诉讼，人民法院照样该受理受理啊。所以这点大家需要搞清。再第三是这个专家在诉讼中的地位，看到这个问题大家必须琢磨清楚，包括两个层次啊。像第一种情况是专家出庭就专门问题进行说明，我们看这具体规定，都在反垄断民事诉讼中，这个当事人他可以向人民法院申请一到两名就相应专门知识的人员出庭，就案件的专门性问题进行说明。根据这个规定说明，原被告双方不管是原告还是被告都有权向人民法院申请专家出庭，经人民法院准许，双方聘请的专家都可以出庭并发表专业意见啊。这是呢专家出庭就专门问题做了说明。关键看下边解释，说就算专家出庭了，但是这个专家在法庭上提供的意见它并不属于民事诉讼法中的这个证据形式，而只是作为法官判的一个参考依据，这个并不属于这个法定的这个证据形式啊。所以这点大家需要搞清，这是专家出庭该怎么去处理。好，下面看第二层次，是专家他出具市场调查或者经济分析报告，看这规定，说当事人可以向人民法院申请委托专业机构或者专业人员就案件的专门性问题做出市场调查或者经济分析报告，经人民法院同意，这个双方当事人可以协商确定专业机构或者专业人员，这个协商不成的是由人民法院来指定，说找一个市场调查公司就这个问题做市场调查，这是可以啊。关键看一下下面解释，这个专业机构或者专业人员就案件的专门性问题做的这个市场调查或者经济分析报告，那么这个报告的话呢应当视为这个鉴定意见，这个鉴定意见是民事诉讼法中的一种证据，注意这个鉴定意见就是这个市场调查报告这块它属于证据的一种形式啊，它这个属于证据是有法定的这个审查和采信规则。但如果是专家说请了一个专家出庭啊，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个专家的意见它并不属于这个法定的证据形式，但是呢这个市场调查报告或者这个经济分析报告呢，这个属于一种证据啊。所以这一点的话大家需要搞清楚。好，下面再看一下这个第四条是诉讼时效。讲诉讼时效的时候，第一个是诉讼时效从哪开始起算呢？由这个垄断行为产生的这个损害赔偿请求权，诉讼上期间是从原告知道或者应当知道他的权益受到侵害之日起开始计算。第二条话吗？跟基本常识是一致的，从知道之日起开始起算。啊，但第二点是诉讼时效的中断啊，谈谈中断的问题。我们看一下，说原告向反垄断执法机构这个举报被诉垄断行为的这个诉讼时效是从其举报之日起这个先中断，然后反垄断执法机构决定不立案撤销案件或者决定终止调查的这个诉讼上期间，从原告知道或者应当知道这个不立案撤销案件或者终止调查之日起重新开始计算啊。所以这点大家需要搞清楚，这是什么意思呢？例如说甲公司他滥用市场支配地位，对这个乙公司的话呢这个造成损害啊，大家注意几个点。第一个点的话是权利侵害这个发生的时间，发生的时间的话如果是4月1号这个权利发生，然后再看一下啊，站在乙的角度呢，他知道自己的权利这个被侵害的时间是4月10号知道，这个诉讼时效期间这个两年是从这个知道之日起开始起算的，从4月10号开始起算。但是4月20号呢，他如果乙公司这个对甲公司的侵权行为进行了举报，这个举报的时间是4月20号这个举报，然后呢这个反垄断执法机构他开始调查，但是呢7月10号的时候这个终止了调查，他7月10号决定终止调查，然后呢这个站在乙的角度，他7月20号知道呢反垄断执法机构这个终止调查。在这种情况下，这个诉讼时效首先呢他举报的时候这块引起中断，就前面走的时间清零，但是呢他知道这个反垄断执法机构终止调查是从这个知道之日起重新开始计算两年啊。这是关于这个中断的话呢从哪开始中断，这个大家需要搞清。然后再继续看啊，他如果反垄断执法机构经过调查他认定这个构成垄断行为的这个诉讼上期间是从原告知道或者应当知道反垄断执法机构认定构成垄断行为的处理决定发生法律效力之日起开始重新计算啊。这是呢这个前面讲的是如果终止调查该怎么去处理，
但如果经过调查之后认定他构成垄断行为，这个时效期间还是从原告呢这个知道之日起开始重新计算。这是中断的问题，大家稍微听一下。关键是第三条，关于这个持续性垄断行为诉讼时效抗辩的问题，我们看这个该如何处理。他说原告起诉时这个被诉垄断行为应持续超过两年，这个被告提出诉讼时效抗辩的这个损害赔偿应当自原告向人民法院起诉之日起向前推算两年来计算。所以这个问题该如何去理解？例如还是甲公司他滥用市场支配地位给乙公司造成损害，然后这个诉讼时效呢，首先如同这个知道，从知道之日起开始计算，他知道的时间是2014年的这个4月1号知道，这个时效期间是从知道之日起开始计算两年啊，也就是说在2016年的这个4月1号之前提起诉讼就可以。但是呢站在乙公司的角度，他提起诉讼的时间是2017年的这个4月10号他提起的诉讼。在提起诉讼的时候，首先他超过两年的诉讼时效期间，但是起诉的时候呢这个侵权行为他仍在持续啊，起诉的时候他仍在持续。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该怎么去处理？当这个被告指的是甲公司他提出诉讼时效抗辩的，在这种情况下呢对这个乙公司他丧失胜诉权了吗？的确自知道之就超过两年，当被告提出诉讼时效抗辩的，这个乙公司并不丧失胜诉权。注意呢，这个人民法院照样是判决甲公司停止侵权，判决甲公司停止侵权。但是呢这个赔偿的时候怎么去处理呢？这个赔偿的话从你起诉之起完全推算两年啊，也就是说赔偿的话呢只是赔偿你最近两年的损失啊，这点需要搞清，并不丧失胜诉权，照样判决被告停止侵权，只是讲民事赔偿的时候是从起诉之起完全推算两年啊，所以这个规定大家需要搞清楚。好，下面咱们举例子看一下。就像第一题是注会16年考了一个单选题，他说甲公司在相关市场具有市场支配地位，从2012年3月1号开始，这个甲公司凭借其市场支配地位持续从事不公平的垄断高价行为，然后这2016年3月1号说该滥用行为的受害人乙公司向人民法院提起民事诉讼，要求判令甲公司赔偿损失，说甲公司提出其滥用行为始于2012年啊，这个开始之时，乙公司的话呢即知情，直到今天他提起损害赔偿，说两年诉讼时效已过，说明呢这个被告这个甲公司他提出诉讼时效抗辩。他下列关于本案损害赔偿的表述中符合规定的是什么啊？所以看到这的话需要搞清他这个侵害行为发生的时间是2012年的这个3月1号这是发生的时间，而且呢这个被告的话呢从发生的话即知情，比如他知道的时间也是2012年的3月1号啊，这个提起诉讼的时间自知道之起的两年，应当的话在2014年的3月1号之前他提起诉讼。但是被告乙公司啊注意呢，这乙公司的话提起诉讼他是原告，原告的话提起诉讼的时间是2016年的这个3月1号他提起了诉讼，超过两年。但是问题是呢他这个侵权行为仍在持续，他持续性的垄断行为。在这种情况下，当这个被告甲公司他提起诉讼时要抗辩的时候该怎么去处理呢？首先并不丧失胜诉权，法院照样判决被告停止侵权，但这个赔偿的时候是从你提起诉讼往前推两年，赔偿你最近两年的损失就可以啊。然后看一下哪个选项说法是正确的。看选 A， 说诉讼时效已过，甲公司有权拒绝赔偿乙公司的损失，这个说法是错误的。然后看选 B， 说甲公司应当赔偿乙公司全部经济损失的 50%， 并没有这个说法。然后看选 C， 说甲公司应赔偿乙公司自2014年3月1号以来的经济损失，因为他提起诉讼的时间是16年的3月1号，从起诉的话往前推算这个两年啊，也就是从2014年3月1号以来的损失。 C 的话这个说法是正确的。然后选 D， 说甲公司应赔偿乙公司全部经济损失，这个不行啊，所以这个两年的时间这点大家需要搞清楚。这是第一题，选 C 就可以。好，下来看一下第二题，是去年考了一个多选题，到下列关于我国反垄断民事诉讼制度的表述中正确的有什么？看选 A， 说因垄断行为受损的消费者他可以作为垄断民事案件的原告，这个消费者的话呢他是可以作为原告，这个说法是正确的。但选 B， 到人民法院受理垄断民事纠纷案件，以执法机构
以对相关垄断行为进行查处为前提，这个说法是错的，它是不以这个反垄断执法机构进行查处为前提。你不管这个反垄断执法机构是否进行了查处，只要给对方造成损失，对方提起诉讼，人民法院照样是应当受理。再来选 C， 他说在反垄断民事诉讼中，当事人聘请就专门知识的人员出庭，这是专家出庭就案件的专门性问题发表的专业意见，这个不属于民事诉讼法中的证据。这个专家出庭，这个专家的这个意见，它不属于这个证据，这个说法是正确的。再选 D， 他说在反垄断民事诉讼中，经人民法院同意或者指定的专业人员就案件的专门性问题做出的市场调查或者是经济分析报告，应视为这个鉴定意见。这个鉴定意见的话呢，它属于这个证据的啊，它属于一种证据啊，因为这个说法是啊这个正确的。所以这个题的话把 B 排除，选 ACD 就可以。这是第一单元我们就讲完了。